是我们国际刑警贩运非法商品及伪冒处第一次来到中国。我们之前这个组在世界各地的其他地方都办了许多不同的这样的培训班，这次我们非常的荣幸能来到中国，因为对于打击知识产权这一块来讲，中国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国家。这一次的培训班为期4天，参与的人数有超过120位来自中国40个不同的省份跟城市的警务人员、海关、烟草专卖局，还有中国海关、澳门海关、香港海关的。我们非常非常的开心，这一次有这么多不同的同事们来到这里。然后我们这几天里面请了有不同的专家来自杜拜、美国、英国，还有香港的专家，还有企业的专家过来跟我们的学员们交流。我们希望通过这几天的那个短短的课程，让他们对于国际的那个打击知识产权的问题，还有互相对于中国在打击知识产权还有贩运非法商品的这一块的部分有更深的了解，有更多的交流。对于打击贩运非法商品跟打击知识产权这一块跨国性的活动，国际刑警来讲能够协调还有领导跨国性的行动是非常的重要的。我们在那个2013年的6月份举办的第一次飓风行动，取得了非常巨大的成果。我们觉得这样的培训班，对于我们将来举办这样的行动，还有这个区域性的、全球性的行动，有非常大的帮助。